弟弟丢快点，弟弟。到我了，到我了。它会死掉。我了，它胀过饱了，但是没杯啊。OK， 那。那，这个是鸟是每天都来这边哦，等吃的。它是有吃糖哎，它吃。你丢全部，皮你丢全部。包嘞。不要啦，它会死掉的嘞。不会啦，你。